谁说是笑眼里开的花，几人无声风雨中飘零的容颜不再鲜红，谁握住女人一双安详的手，情高低路深信。花开你的脸虽无语却深情，花开你的心再给你盛一碗去。不用了。姑娘啊，你看你来我们家好几天了，我还不知道你多大了呢。啊，这是几岁呀？十九啊。哎呦，我们中国人这么比划，十九，十九，哎呦，我还以为你是个小姑娘呢。哎呀，你十九了，十九是个大姑娘了。大姑娘好啊，大姑娘好。你好。哎，哎，哎呀，这孩子你身上有伤呢，别怕别怕啊，没事儿没事儿，他是我儿子啊，别怕。他是好人啊，别害怕啊。对啊，这搁哪儿？哎，你先搁桌上吧，把那方凳拿了，待会儿放方凳那儿。哎，慢点，别怕啊，姑娘别怕。哎，嗯，把那方凳放在咱这儿，放这儿就行了，把盆放上去。他是好人，姑娘，姑娘别害怕啊。哎呀，姑娘，姑娘，哎，你听我说啊，这是盆热水，他给你打的热水，咱们洗头，洗头。哎，娘给这孩子，他是日本人，你也是日本人呐？这干啥呢？这是，行了，出去。走了，姑娘，咱们洗头吧。啊！哎呀，行了行了，啊，来吧，咱们洗头。姑娘，你看看你这头发，嗯，黑黑的。就像黑缎子一样，多好！哎，这么多年了，我从来都没给别人这么洗过头。我小的时候吧，我娘给我这样洗过，那个舒服啊！
后来呀，我嫁了人，我就想啊，要是将来我有了闺女，我就给她这么洗头，那得多美呀！这辈子就没有个闺女，您说说看，给当娘的也有闺女，总好像缺点啥啊？整整齐齐的啊，你梳根油亮油亮的大辫子。哎，张大娘，二媳婆啊，啊，这给谁家说没有说成了，得了个大公鸡啊？大公鸡呀，天天都有。哎，张大哥，你不是要给你家老二娶二房吗？我手里也可有个好人。谁家的？镇上开油坊那个老宋家呀，家里那个二闺女啊，可好了。哎，你要是相中啊，我就跟你说和说和去。哦，这丫头我见过，就是个儿矮了点。哎呀，不过做二房人家能愿意吗？哎呀，张大哥，这话不是分谁说吗？行，张大哥，你要是相中了，我跟你说和去，啊，哪天呢？你听个信儿，啊。行，你说好了给我个信儿，哎，我也给你准备只公鸡。哎呀，好，好，好，你听信儿啊。嗯。哎呀。风儿听啊，月儿。树叶遮窗帘啊，蛐蛐儿啊叫吱吱，好比那琴弦声。风儿那个听啊，月儿那个明啊，树梢青白动啊。妈妈も綺麗よ。本当？かわいい。かわいい。娘的宝宝，闭上眼睛。
是你妈妈。妈。你今天都干啥了？跟爹叨咕叨咕。爹，我都干啥了？啥也没干。你翻了个鱼眼睛，你就死活不认账是不是？啊，好好想想。我是鱼眼睛啊，不翻了个眼皮。犟嘴。你早晨吃完饭干啥了？早晨吃完饭。拉了泡屎，拉完屎呢？拉完屎干活去了。干完活又干啥了？干活吃中午饭。嗯，完了呢？完了，撒了泡尿。撒完尿又干啥了？撒完尿，干活了。兔子！哎哎，我娘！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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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疯了吧？你老打孩子干啥呀？这个兔崽子！哎呀，你问问他，他都干啥了？你这个宝贝儿子太不厚道了，他呀！瞎说啥呀？二孩这么老实的孩子，干啥呀？他老实，他穿上衣服，他比谁都老实；他脱了衣服，比谁都不老实。谁的种？谁的种？你说你是谁的种？好了，你说。兔崽子！哎呀，你什么不知道？行了，你什么不知道？疯了吧你！我昨天跟你们两个都说了吧，谁都不要跟朱小环联系。你问问他，你问他都干什么了？这孩子一天都在镇上，咋跟朱小环联系啊？我真后悔，我后悔呀！我当初让他念几天书干什么？他现在会写几个烂字了，哎呦，可用得上了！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他给朱小环写了一封信，这是等在你手上。你爹是一般人吗？这是什么事儿？我不知道啊！哎呀，行了行了，不就写了封信吗？来来来，你给你娘念念。你不认识字啊？我让你念，我不念。你是爹，我是爹。你不知道啊？你个兔崽子，你还像行了行了行了。念吧，念吧，你省得他发那么大火。让他念念。小环，我想你。大点声。我想你，小环。再念一遍。小环，我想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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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想你。小环，想你睡觉。睡什么觉？睡也是白睡。干啥呀？后边还有呢，你我念你听一听，他写的啥？气死我了！小环。你离家已经两天两宿了，我想你想的睡不着觉，吃不下饭，喝不下水。这件事其实一点都不怨你，我爹我娘两个老黄瓜，他管咱俩叫老黄瓜。这两个老黄瓜皮厚籽儿多，净爱瞎操心。
救个日本娘们儿回来，要跟我生孩子，这真是荒唐，荒唐，太荒唐！我们都恨日本人，就是和猪生、和马生、和驴生、和骡子生，也不能和日本娘们儿生孩子啊！你反对的太好了，两个老家伙也就要投降了。他们想把日本娘们的伤养好了，就放他走。你接到信后快回来，快回来，回来晚了，事情就不好办了。我娘还好说啊，我爹那个老将眼子死不讲理，咬住屎橛子，你就是给他十根麻花，他都不会跟你换，绝对不换。你再不回来，他真能把你给休了。快点回来吧，还你快回来，想你的简，你听听，你听听啊，这都是什么？这都是啊，孩儿啊，这真是你写的？我写的吗？是别人添上去的吧？你个兔崽子！哎呀，你啥玩意儿？干啥呀？谁再给你添上去啊？你告诉我，他小六子不识字，他能往上填吗？我识字，我能往上填满我的话吗？啊，你个兔崽子！这像他儿子说他爹的话吗？你说这啊！行了，你气死狗子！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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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土豆，你不说我是老黄瓜给十根麻花都不换的老将眼子吗？好，这次我就犟一回，这日本娘们我就把他留下了，我要把他养的是又白又胖，我要把那个朱小环休了啊！你跟他说三天不回来我就把他休了，我这说到做到。你要是不愿意，我就连你一起休了，你们两个就给我来一个土豆搬家，一起滚！爹。爹，你让谁滚呀？谁惹你生气了？哎呀，环呐，你可回来了！你看你，哎呀，爹，哎，怎么生这么大气呀？啊？哎呀，爹，气大伤身，后悔难。您这么大岁数了，还不明白这个道理呀？咱不生气了，啊。阿孩，嗯，是不是你惹爹生气了？啊，我刚走两天半，就把爹气成这样啊，真不孝顺你。娘，哎，劝劝我爹呀。别让我爹生气了，不能把我爹气坏了啊！你爹不生气，不生气。阿孩，嗯，你想我没？想。哎呀，爹，歇着吧。放下！你干什么呀？你放下来！不放！放下来！不放！你想我啦？想！真想啦！真的特别的想！那没出息啊！没出息！你说这是谁的种啊？你说？你说啥呢？说啥呢？谁的种？谁种你不知道啊？谁的种？会演大戏了啊！就是给娘看的。娘一看咱俩这么亲密，还舍得把咱俩拆开呀？就是，你小子心眼还不少呢。喜欢不喜欢？喜欢。喜欢不？就喜欢你这样的。嗯，看着挺傻的，实际上啊，鬼精鬼精的。你媳妇，我心里啊就踏实多了。嗯。哎。你咋说回来就回来了呢？哎呀，还说你们家人心眼多呢，把你们家三口人绑一块儿，心眼能有我多呀？我娘早就说了，嗯，你呀就是孙悟空怀孕一肚子猴，谁经得过你呀？那是，那就算娘说对了。
我一琢磨呀，你说我在家干等着，等着你们谁去接我，那连门也没有啊。是，如果我要是再不回来的话，爹一急，真逼着你把我给休了，马上娶个二房进来，那到时候后悔就来不及了。是，我哭也找不着调啊，是不是？所以呀，我就一咬牙，一跺脚，我厚着脸皮我就跑回来了。结果呢？你看我没怎么样吧？你看咱爹，他都不好意思了。是。阿哈，我总结出一个经验。嗯。以后啊，你也学着点儿啊。啥经验？嗯，要想不吃亏，就得厚脸皮。行，大妹儿，我把我的脸皮整厚一点。嗯。你厚点儿，现在不厚，我拿鞋底儿给你纳上就厚了。厚脸皮，你也学厚脸皮。这个小环咋说回来就回来了呢？回来回来呗，省得咱再去请他。美的他，做梦吧，请他，他不回来我就把他给休了。你休他什么？你这两个再上头呢？你看人家回来那热乎劲儿吧，跟团火似的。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敢把他休了，二孩就敢不认你这个爹。是，小两口感情好像火似的。你就是把脸点着了，他生不出孩子了，你那不白费劲吗？你说这不这，你说，哎，他爹，你刚才说要把那日本姑娘留下，你是真心的？那不就是气头上的话吗？你留他干啥呀？二孩不愿意，跟谁生啊？不白留吗？送饭去，干啥去？我去看看。姑娘，我让你看看你，我不是跟你说不兴这个了吗？来来来，姑娘啊，快起来啊，饿了吧？哎，咱该吃饭了啊。啊，她是我儿媳妇儿。儿媳妇儿，你懂吧？就是我儿子的女人。嗨，啊，他懂。娘，他叫什么名儿啊？我没问。你叫什么名儿？你的名字叫什么名字？嗨，我的姓是竹内達次です。はじめまして。どうぞよろしく。说什么呢？叽里咕噜的！我问你叫什么名儿？名儿？叫什么名儿？竹内多和。哦，竹内多和。多和。嗨。啊。四个字儿呢，四个字。多贺，让我看看。还呢？还。哎呦，长得还不错呢。是挺俊的，挺俊的，这姑娘长得多俊呢！行了，来，姑娘，吃饭呢啊！娘，
我来。干什么呀？他自己吃，你给他，给他，给他。我喂你，你吃吧。姑娘啊，别怕啊，他是好人，好人，吃吧。喜伯了，怎么了？他说要给你说个媒。谁呀？就油房子老宋家那个二丫头。他腿太短了，腿短他省布啊。那他也太能吃了呀。能吃就能干呢，这老话不说了吗？身大力不亏呀。我就受不了他满脸的麻子。那哪叫麻子啊？脸上有坑那叫麻子。那如果说他那也算麻子的话，那也只能算是浅皮麻子，没事儿。另外，我跟你说呀，我仔细的看了看，这丫头行，顶大，将来保准能生儿子。那生一堆儿子，个个都是浅皮麻子呀。那你怎么知道他妈是麻子，生出来的儿子脸上就一定有麻子呢？这个玩意儿咱也不传着。你再者说了，如果要是儿子的话，有麻子我也认了。那我看着别扭，那总比没有强啊。这古人云呐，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呀。那总不能到了你这儿，咱家这香火就断了。将来我做过那一天，我怎么对得起你爷爷，怎么对得起咱家的祖宗啊？就是我真做古了，我这眼睛也闭不上啊。睁着眼睛，本来也没法做古啊。你个兔崽子，那行。那哪天我睁着眼睛给你做自古看看？那您得把人吓着。不是你是不是成心想气死我呀你？你用不着发那么大的火。那你说我应该发多大的火？这么大，这么大，还是这么大？这么大就这么大是多大？就可以了吗？这。别撅着了，给那油灯往里挪挪。快快快，把它往里挪挪。我听我娘说，你浑身都是伤啊，疼吗？疼吗？你把衣服脱了，我给你擦伤。哎，你把衣服脱了啊，我给你擦伤。擦伤。来，你看看，这个，这是中药。是我娘给你买的，专门给你擦伤用的。你看，你不是有伤吗？我用中药给你擦，擦伤，擦了你就好了。
你还不明白呀？来，来，哎，我给你脱衣服是要给你擦伤，是好心。真的，来，哦，你是怕我呀？啊？咱俩都是女人，你怕我干什么呀？我呀，给你擦伤，真是为你好，想让你伤好的快点，你怎么不明白呢？你，嗨，这不就对了吗？真是好心。哎，小环，小环，快快快，脱了衣服上炕啊！我被窝都暖和了，快点，快点啊！小环，快点，这被窝可暖和了，啊！快点，脱了衣服上了，快点。你咋了？阿孩。啊？你坐起来。自打咱俩结婚到现在，你是不是没仔细看过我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是不是没看过我在你面前一件一件的把衣服脱了？没有啊。你脱光衣服的时候，都是在被窝里啊。那我今天想在你面前脱，你想看吗？嗯，你要干啥呀？你别废话，你想不想看？想看。好，那你仔细看。这一套都是从哪儿学来的？
的了？啊？我扶了你海里，我扶了你海里。哦，哈，这个是二孩捡回来的。嗨，我还寻思着这东西挺好的哈，放点啥东西或者腌个菜啥的。我扶了你海里。哎呀，罗贺，你伤还没好呢。阿弗洛，你嗨了。是。洗澡？嗨，这木桶是你们日本人洗澡用的？嗨，我们全家都以为它是腌酸菜的。好啊，好啊。哎，那多贺啊。这个木桶给你，给你洗澡，啊，啊，哎，哎呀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出来吧。等我来得ございます。哎呦，这孩子，你的啊，我赶紧把它好好拾掇拾掇。出去，出去，出去，出去！哎呀，我说你个小兔崽子，你！我还没看着过你尿盆球呢！我跟你说没，你还往外推我，你再让我进去，我就不走了，我你就不走。跟你闹着玩呢吗？不是闹着玩，你看把我打的，把我打的三疼啊！我这，该你追我了，来来来，别打了，来来来，你追二孩，来大西边，打打打打打，哎呀，追追追追，哎，快点！哎呀，咋了这是啊？我说张大哥呀，你呀，是不是你求我到你家说媒的？是啊。可你家二孩啊，混球一个呀！我说了一辈子媒呀，我没看见过这么个混球啊！啊，你说我呀？刚张嘴提老宗二姑娘，啊，他就往外推我，把我是连推带搡的推出门了。这还不算呢，拿这个棍子啊，这这棍子，他就笑我，他就笑我呀。张大哥呀，你可得给我抓住啊！我可不能活了。谭谭谭西生，谭西生，谭西生，二孩，出来。这个，你心眼说的是真的吗？哎呀，大西侄儿，咋那不劲道啊？你等等，带孩子逗着玩吗？这不，你逗着玩儿？哪是逗着玩儿？打我好几下子吗？你脱了衣服，让我爹看看。没这么大劲，有这么说话的吗？你干啥呀你？有这么说话的吗？哎呦，我说老两口，有男女咋的你？你好恶啊你啊！啊，打打！哎哎，我说你这不咋地呀？啊，有男女咋的你？拿棍子打，拿棍子打！你说啥呢你？不干啥？干啥？要打我？打！我这打，不想要孙子了。打！我这打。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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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！打！你别打！哎呀！停！哎呀！打你！干什么？
本就不是我儿子，躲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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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亲儿子，说打就打呀！你可真狠，这是你亲儿子，你真能下得了手啊你！快走吧，快走！我打我儿子去！我快走！打我！走！打！我他妈打你怎么打？打！你还有完没完了？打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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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什么打？哎呀！打！不是我说三大哥，你这说话你还算不算数了你？算数。我跟你说，啊，老宋家那个二丫头那事儿说成了吗？成了呀。左二房他愿意啊？愿意呀。行，三天以后你就把那丫头给我送过来。好，我这就回话去，我这就回话去啊。好，好，你去吧，那大公鸡我给你准备着。哎哎哎，好。行了，你快。这什么这？我给他娶个二房，我看着他闹。看什么看？告诉我什么叫快乐，我问枕边的寂寞，梦里的长客蒲公英对风儿说，我不想要降落，就这样抱着我离怀里好热，再问我为什么舍不得，我早已经习惯了，静静坐的我雨里看云朵，跳入河遇见漩涡，相约好一起漂泊，与他相濡以沫没选择，告诉我什么叫快乐，我问枕边的寂寞，梦里的长就这样抱着我。